北加州中文学校联合会2017年年会于今天傍晚9:30在 Milpitas Embassy Suite Hotel 举行，包括驻旧金山台北经文处马仲林处长夫妇、湾区华侨文教中心主任吴玉华、加州州众议员朱敢生以及全美中文学校教师联合会会长陈安生等政界、侨界与中文教育界人士参加。晚会仪式开始后不久，在马处长致辞时，现场突然断电，随后火警警报响起，饭店外侧疑似因为电路问题冒出了浓烟，与会人士与饭店内的所有宾客随即在饭店工作人员导引之下疏散，警察与消防人员也随即赶到现场。虽然浓烟在不久后消散，也没有出现明显的灾情，但由于安全检查时间漫长，联合会决定在停车场进行后续的会长交接、致赠贺状与颁赠奖学金等等的仪式。我希望加强学校之间经验的交流跟分享，因为我们可以从其他学校的经验学习，可以帮助其他学校，然后来简化他们的人力作业上。因为在矽谷大家都很忙，那能够有效率的做事是一件必须要的事，所以尤其是在现在传统的侨校的经营越来越困难，所以我们希望除了加强老师的培训，我们也希望加强学校之间经验以及行政方面的一些云端化或者一些自动化的一些互相的交流，那使得我们工作越有效率。消防单位与饭店人员出于安全考量，直到将近晚上9点才准许与会人士按照桌次回到餐厅取回个人物品。至于由外地前来湾区参加教师培训、住宿于该饭店的中文教师，则还在与饭店方面交涉当晚的住宿事宜。